佛安吉祥。今天是2024年10月3日，星期四，农历九月初一。南无阿弥陀佛，晨安。在这祥和的清晨，佛光普照，福运满盈，最美好的祝福送给你。愿你心怀法喜，日日吉祥安稳。愿你的内心如佛法所教导，时时保持欢喜与安宁。心即是佛，心中常乐，则无烦恼。愿每一缕晨光照亮你心中的善念，驱散一切忧愁，让喜悦如清泉般长流不息。愿你的努力不仅收获成功，更能为他人带来利益与安乐，事业如佛光般普照，步步高升，前途光明，如莲花般在逆境中盛开，得志则心常安。一切众生皆有佛性，愿你在日常中寻得内心的安宁与满足，知足常乐，让幸福如涓涓细流，润泽你的每一刻时光，在平凡的生活中感悟无限的幸福。愿你福慧双修，身安体泰，无病无忧，身心都安乐法喜。愿你的健康如佛法所护，远离一切病痛，拥有平安长寿，心灵与身体共沐佛光，心中有爱，皆是佛土。愿你与挚爱之人共度每一段美好的时光，爱情如甘露般滋润，甜蜜如初，携手同心，互相扶持，走过岁月，彼此成就圆满幸福。福者，众善之根。愿你福德圆满，财运如秋实般丰硕。愿你的财富伴随着善心流转于世间，广结善缘，既能自享富足，也能施与他人，财源广进，心中安泰。一切善法源于慈悲，愿佛法之光照耀你的生命，让你时时充满法喜，处处得利。愿你的心中常存感恩与欢喜，无论境遇如何，皆能以宁静与喜悦迎接每一天的到来。南无阿弥陀佛，愿你在这新的一天里感受到无边的祝福与平安，让喜悦充满你的心灵，让幸福常伴你的左右。愿你福慧增长，吉祥如意，喜悦如莲花般绽放在生命的每一个瞬间。